两时，今日嘅两时，咱的订婚岁数，咱的12周年，咱农历12月7日，共同来到这，甲咱三分的母这个哦，来咱的这讲哦，有圣诞千秋一年秋，万寿无疆，圣寿大日子，咱讲神啊，紧求会的顶神，咱若顶神，信道就稳定下，所以今日济咱的众信道，咱各义工，咱所有朋友，拢抱着了欢喜的心、虔诚的心来到这，甲咱赞助咱新春的光彩，相信咱新春嘛会感觉说的保庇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。啊！咱以后每一个贵宾长拢当行当好，会当行西直宝，会当手不但三宝，吃好出健康，行当西拢当趁钱笑嗨嗨，行来北会当趁钱稳达达，行当南会当趁钱永远拢做不困难。当西要行来世界上咱的心理上，会当冲出咱的世界第一名。啊，当然拜托咱的合品影视双播，来有这个机会来到现场，甲咱做演出，来甲咱做陪伴，嘛要感谢咱济咱的赞助单位，咱的请主当属长吼，来首先要感谢我的荣誉主委，我的陈大哥，来我的安平兄吼，我敢若无看到安平兄坐伫倒对，来哦，伫遮对我的正对面，来感谢我的荣誉主委，我的陈董事长，我的安平哥吼，来非常的感谢你，嘛要感谢我的主委，我的何主委，我的何营大不啦，何营男主委，我故意念唔对吼，连咧我拢意受着赢，我爱记啊条，无等下我念唔对，你会甲我讲卡声吼，来感谢我的何主委，我的何营男大哥，来感谢我的蓝哥吼，来谢谢你。当然遮嘛要感谢我的副主委吼，副主委嘛是咱的总部师，我的廖理师，嘛要感谢我的林大哥，我的钟奇哥吼，来感谢我的钟基哥，来感谢你。嘛要感谢我的副主委吼，我的吴昭堂大哥，来我的交通兄伫倒位，我的副主委，来感谢我的昭堂哥吼，来非常感谢你。啊嘛要感谢咱济咱的委员来甲咱赞助吼，来感谢我的陈委员，我的陈庆婷委员，来，我的陈委员抓一个手，互阮熟悉一下吼，来，甲你行2遍呢。哦，你内底，啊，你内底，安尼我会当作你有分身呢，荣誉主委。来，感谢我的委员吼，陈庆婷委员，嘛要感谢我的卢委员，我的卢翠雅委员。来，我的阿雅伫倒位？来，感谢你，谢谢你。嘛要感谢我的第委员吼，我的郑少强委员。来，我的少强哥吼，来感谢你，谢谢你。嘛要感谢我的老委员，我的老嘉诚委员吼。来，我的嘉诚哥，来谢谢你，感谢你吼。若有举手我就会看到你，你无举手我就看袂到吼。来，感谢我的嘉诚兄，嘛要感谢我的陈委员，我的陈良福委员吼。感谢我的良福哥，来感谢你，谢谢你。我是讲你甲我看，敢是爱着我，安尼我白欢喜的咧，是。原来你是要考我，你甲你叫你要举手就对吼。来，感谢我的福哥，来谢谢你。嘛要感谢我的台湾委员吼，我的陈委员，我的陈永成委员，来永成哥你倒位？来感谢一个后壁面，阮拢分散的了对吼，朋友来。各自安排者吼，来，这里请感谢咱以上咱的荣誉主委，阮的主委，阮的副主委，甲咱济咱的委员吼，啊，搁咱的公主吼，阮的振东，阮的少伟哥，啊，而且甲咱隆重吼，甲咱赞助咱舞台顶进行的节目，讲我而且无来你开元岁，嘛祝你长大以后赚回千千万万倍，会当开袂完意袂衰，会当好囝孙仔一地团地，嘛祝咱济咱的赞助单位，会当一天比二进财，会当三阳开泰，事事无灾，会当我互你们六大顺，会当七祖八世，八仙添寿，会当九九连贯，是全是美。啊，咱所有咱的赞助单位跟现场，每一个贵宾都能当家庭幸福，都能够甜蜜蜜。啊，而且个咱的各义工好朋友来到遮好，来甲恁做一个隆重的欢迎。来，而且麻烦咱的中南，我的信天府的好朋友吼，来，我们的圣天府的好朋友呼叫声来一下。啊，拢无爱叫一个呢？哈？叫一个你安尼？你就甲开小姐甲甲我讲话尔咧，其他拢袂晓叫我就对吼。来，感谢我的中南，我的新天府，咱的好朋友吼，也来到我们的现场。嘛要欢迎咱的大南，我的恒信宫，咱的好朋友，来自我们大林的好朋友，来欢迎你们，欢迎在后壁面吼。来，而且嘛要欢迎我的大南吼，咱的新文堂，咱的好朋友，遇到我的世界大来甲咱带领来到现场吼，来非常的感谢你，谢谢你。啊，大家到遮吼，咱的料理非常澎湃。
慢慢甲咱养养吼，啊，就能甲咱啉，啊，咱的小姐妹啉要啉一个汽水吼，你嘛滴滴滴，祝你等到青春又美丽，能够万事皆如意。咱属朋友会啉的，咱就该啉啊，水水水，祝你等到享受荣华加富贵吼。再次来感谢你，和咱的拜托下面是宣布来到现场，甲咱做一个陪伴。来舞台里继续个安排阮的辣妹吼，来安排阮的小薇带来好听的歌曲《痴情无人听》，来共同欣赏。来，这首歌非常轻快好听的歌曲吼，来《痴情无人听》。谢谢。我来找杯啊，你莫搞我倒伤大杯哦。 一首歌唱袂煞，也唱袂煞。情嘛一首歌放袂落，啊想看无。用心来，一切有会看，人寂寞，人孤单，这是命。爱情歌为你唱，为你写，写在世间痴情袂变。 有啥子让咱啊对心肝，上惊最后痴情无人听。好啦，是一首歌唱袂煞，也唱袂煞。情嘛一首歌放袂落，啊想看无。用心来，一切都会看。人寂寞，人孤单，这是命。爱情歌嘛为你谱，为你唱嘛为你写，写在世间痴情袂变。 有啥子让咱啊对心肝，上天最后痴情无人听。袂变卦，有你心嘛为你过，为你心嘛为你爱，为着你心难落梦。有啥子让咱啊对心肝，上惊最后痴情无人听。 你是干杯，需要爱心柠檬丸。对对对，柠檬蛋，我们继续安排。